我又到选小样的，超爱吃这款脆笋，这一箱总共是20包啊。笋小样，我真的太爱吃这款脆笋了，真的超级好吃。你们爱吃泡椒口味的泡椒鸡爪啥的，你就尝尝这个啊，这个卖的特别火。哎呀，然后不是那种特别辣，像那个泡椒鸡爪那么辣。太香。一箱20包，商家给你们价位是14.9元。比别人家优惠了2元。超好吃。你来带泡椒。再来一个。太爽口了。上瘾。